囚犯拿小刀撬向地砖的缝隙，随着地砖四周的沙土被挖开，他用刀撬起地砖的一角，把地砖整个浪的给掀到一旁。谁知底下却是厚达70公分的夯土层，小刀压根就挖不动。于是他赶紧让狱友拿来了一罐水，把罐子里的水整个浪倒进土中，接着把地砖给恢复原位。等水分渗进土中，软化夯土层。半个点过后，囚犯再次掀开地砖，把毛巾缠在手上，垫着毛巾拿出小刀挖向地面。狱友见这个法子可行，立马拿手扑噜往旁边刨土。可紧接着他就想到了一个致命的问题：嗨，哥们儿，咱这土他妈往哪扔啊？囚犯一听，扭头瞅了眼窗外的瓢泼大盆，当即决定把泥土撒向窗外，让他一股脑被倾盆大瓢给冲走。就这么式儿，俩人一个挖一个撒，吭哧瘪肚干了整整一夜。在天亮的时候把地砖恢复原状，但这时他们还有2捧的泥土没有处理。可雨已经停了，窗户底下都是水泥地，这么撒到外面指定会被狱警发现。峰哥这么一寻思，抓起地上的泥土塞进裤兜子里面，在放风的时候将其一点一点撒到操场上。就在2个人放风结束的时候，他们终于瞅见了此次要营救的目标——武器专家。但专家和他们并不相识，四周也有多名狱警盯梢。于是峰哥命狱友故意挑起混乱，拖延时间，自己个儿则装作活动肩膀的样子，歪头给专家传递摩斯密码：我是此次要营救你的同志，随时保持联络。当他确定专家已经收到了暗号，立即跟狱友一起回到了牢房，抓紧时机挖通地道。然而挖地道需要大量的水分软化夯土层，俩人的用水根本就不够用。峰哥跟皮爷直接将计就计，照着马桶一顿嘘之后，再把嘘液倒到夯土层上，借用一切小道具去挖地道，然后趁放风的时候把挖下来的泥土撒到广场。由于他们能夹带的泥土有限，剩下的泥土不得不丢进马桶，结果却被洗马桶的囚犯发现了端倪。电池工打开马桶，发现里面全是泥巴，他自然就断定峰哥指定有的挖地道要搞小动作。随后他拿着泥块找到峰哥，本以为就此抓到峰哥的把柄，谁知峰哥根本不鸟他。哎，你干嘛拿一坨屎啊？电池工举着泥巴，直接就被整懵逼了。随后峰哥得知电池工特别擅长3教9流的歪门邪道，给狱警下个泻药那是手拿把掐。于是峰哥当即决定化被动为主动，以带着电池工越狱为诱饵，把电池工纳入营救专家的行动队伍。然而这边刚策反了电池工，牢房的地道却挖到了地下室的天花板。就在同伴一筹莫展之际，峰哥突然想到了砸穿天花板的方法。囚犯把砖块绑在脚底下，等狱友挪开地道上的青石砖，他直接带着砖块站到了地道入口，在老天打雷的瞬间，全身蓄力的往下跳。就这么式，借着雷声的掩护，哐哧跺了5、6、7、8脚，踹穿了地下室的天花板。随后2个人把地道口恢复原状，接着撕卸床单，把布条子扭成麻绳。等绳子的长度足够30米，他们立刻带着麻绳钻进地道，顺着地下检修通道往地下室摸去。而2个人真正的目的是救出关在地下室里的专家，但他们紧接着就被一道墙拦在了半道。打开这堵墙，我们就可以进到地下室的天花板。可是你就这么挖，你得挖到什么时候你才能挖通啊？这原来是个检修口，是后来给堵上的，所以并不牢固。随着咣咣咣咣一咣咣的踹墙声，峰哥直接哭哧一脚踹穿了墙上的石砖，接着赶忙把石砖往旁边扒了，与皮爷一起穿过大窟窿眼子，来到审讯室的通风口跟前。他掏出特种小工具，拆掉固定栅栏的螺丝，咔咔2下拽掉栅栏，然后俩人顺着通风管道爬到审讯室的正上方，确认专家就被关在下面。峰哥立即掏出偷来的迷灯药，把解药倒在棉花球上面。等他们把解药塞进鼻孔，峰哥捡起地上的棉花球，倒上迷灯药，准备将下面的囚犯全给干迷灯后好营救专家。然而就在峰哥点燃迷药的时候，狱警突然赶到了审讯室，按照上级的指示，将所有的囚犯都带到刑场，提前执行枪决。俩人直接被干了个措手不及。意识到计划有变，他们赶忙绕到刑场的后方，看到专家就站在刑场的正中央，而狱警全部真枪实弹，戒备森严。峰哥顿时如醉冰窟，我们的行动失败了。就在俩人寻思专家他们救不出来的时候，狱长忽然拦下了行刑的狱警。从目前的情况来看，上回大清洗时抓来的犯人大禹指定就在这里面，但凡你我错杀一个，那可就是丢人头的大责任。那这批人要不要留一留啊，领导？得到狱长的首肯后，狱警立刻命这批囚犯赶紧出列，而专家恰巧就在出列的范围之内。俩人看到专家暂时安全无虞，于是赶忙原路返回牢房，准备另想他法救出专家。谁知这时候狱警突然开始查房，当他查到峰哥的牢房，叫着俩人名字没人应声，立马意识到不对劲儿，立刻打开牢房的肛门进去检查。可就在狱警走到床铺跟前的时候，皮爷歘的一下掀开头顶的被子。嘿嘿，长官，你看着汗，最近身子虚啊。警告你啊，以后睡觉别给我蒙着被子，一不怕把你闷死。是，谢谢长官。就这么式儿，俩人把带泥的鞋子藏在了床底下，然后以捂汗的名头成功骗过了狱警。囚犯给大茶缸子上画上刻度线，然后给杯底戳个小窟窿眼子，制成一个简陋的计时器。依据他嘎出来的刻度线，当杯子注满水之后，每5分钟就会下降1格。囚犯嘱咐狱友，看守的巡视时间我测算过，基本上是每小时1次。如果到时候我还不回来，你就敲打洞口下面的水泥板。你看，
俩人正是潜伏在监狱的卧底，而他们此次行动的目标就是救出被军统抓捕入狱的武器专家。俩人商量好分工之后，皮爷捧着陶罐罐，守着计时器为峰哥放哨，峰哥趁机钻进地道，踩点越狱路线的同时，在脑中绘出了监狱的地图。等他来到第2号肛门跟前，立马发现肛门是重圆叠锁，防卫森严。峰哥立马掏出来自己的特种小工具，弹开一个小铁钩，把铁钩插进锁眼，调整位置，撬动锁舌。随着锁舌是咔咔咔咔一咔咔是全部弹射到位，峰哥拉动把手，肛门滋盖一下便成功打开。而他通过排查发现，地下室根本就是死胡同，只能另想他法进入发电机房，打开逃生通道。等隔天放风的时候，峰哥装作放松肩膀样子，把这个情况通过摩斯密码告诉了专家。谁知这一幕正好被死对头看了个板板正正，大徐的立马断定这指定是特殊暗号传递方式，于是赶忙返回办公室，把暗号以另一种方式翻译了出来。随后他拿着这张翻译纸前往特调处的破译科找外援来破译密码，结果一群费老鼻子记也只能确定这是一份密电码，根本破解不了暗号的内容。完而大徐的拿到翻译纸找到了峰哥，想要炸出暗号的具体内容。峰哥见暗号被改的面目全非，比大徐的还懵逼。徐科长，这什么意思啊？大徐子见自己个啥也问不出来，直接命人架着峰哥来到操场，打算给武器专家给炸出来。诸位，疯子可都交代了，我给你们个机会，现在主动站出来，我可以既往不咎。大徐的这么一招离间计，不仅没有炸出峰哥真正的接头人，反而炸出了另一波准备越狱的囚犯。这批囚犯见峰哥对军统至关重要，当场挟持了峰哥，准备强行越狱。直到峰哥自曝身份，才得知此人正是组织里的另一名卧底。可男人不愿峰哥也暴露身份，决定自裁。临死之际，他告诉峰哥，记住我们的联络暗号：红日。